Hello， 大家好，我 Raymond， 今日同老婆出到嚟车公庙呢边试一间喺写字楼上面嘅 SPA 场啊。喺美团上面咧，佢系车公庙地区排名第一嘅。前面咧就系车公庙地铁站上嚟啦，跟住沿住镜头前面行咧就系十亩地啦。过嚟可以揼完骨去食饭，或者食完饭再揼骨都得。一路行。就见到左手边嘅汤圆，右手边见到啦，十亩地，嚟到十亩地啦，呢边大把嘢食啦，转左向左手边行，一路行到前面先出口嗰个箭嘴个位咧，就转右，见到呢个华星港式茶餐厅。前面都有个门口嘅，可以穿过去。穿出嚟见到一个幸福柚子，仲有个瑞幸咖啡。去到呢个位，前面直行嗰座大厦就系啦。到啦，水松大厦，啱啱睇到个路牌呢，原来下沙站就喺呢个后面，去望一望先啦。前面就系下沙站啦，原来就系下沙站嘅 D 出口啊！如果喺呢个地铁站出嚟，就有其他嘢玩啦。前面有个 KK One 啦，另外再呢喺呢边马路咧，仲有博金添。上次我介绍过一间鳗鱼自助餐，都唔错嘅，大家可以配搭嚟行下，食完嘢揼骨或者揼完骨食嘢。转翻出嚟大厦嘅正对面咧，原来潮香四海喺呢个位置，最近好似好多人介绍过啦。另外喺前面呢度有一间吧，听讲系几出名嘅。去个厕所，顺便睇下个冲凉房啦。有洗面奶，冲凉房有两个嘅。你好，空姐欢迎你，请问呢边系咪有预约啊？呢个免预约嘅手机尾数系几多啊？120。OK， 呢边有花茶跟柠檬水，饮啲咩咧就可以。呢边系咪已经买好券啦？出示一下呢边，帮你验下。OK， 90分钟嘅项目嘅话系按到我哋嘅头部、背部、腿部、手部跟腹部嘅，系正常操作呢，就系边个部位需要加强都按下嘅。头部，力度方面系轻啲适中，就系较重啲。适中。好。而家我哋嚟拣一款，我哋谂就按摩食用到嘅精油，我哋根据香味嘅功效嚟拣一款。呢款系清热，系松入助眠，肌肉放松嘅。呢款系花植，系平衡情绪、调理内分泌嘅。是暖液，是温暖身液，会收血火。还有一款是生血，是疗愈心伤的。你看看是要揀哪款呢？生血，揀这里清热层就 OK 了。女士，这是为你们服务的芳疗师小慧和小苏。你好，欢迎来到中心。女士好，里面请。祝你们休息愉快。医师，打扰一下，请问可以闻到香味吗？先为你
做的是闻香休息，请你闭上眼睛，放松身体，深深的吸气。女士，你感受一下毛巾的温度可以吗？好的。女士，现为你做的是声波音疗，请你闭上眼睛，放松身体，用心感受。现为你做的是全身舒压放松。女士，我的手已经清洁过了啊，先帮你擦头部。女士，我们的护理时间已经到了哦。您是2:30开始的，现在是下午4:00，您需要看一下时间吗？哦，好的。然后帮你把拖鞋放在床边，客袍在床尾。然后我们前台帮你准备了吃的，有酸奶，还有云耳羹。你想吃哪一款呢？云耳羹。哦，好的。那我就在前台准备好，等一下你出来就可以食用了。哦，那我就先出去了，走的时候带好自己的随身物品哟。很高兴为您服务。好啦，搭完出嚟有糖水饮，老婆就去冲个凉先。呢度咧啱留意佢系冇办卡，所以都唔会推销啦。另外佢可以预订嘅，大家早预订咗先过嚟啦。房间唔算好多。book定先就不用等。另外他这里营业时间是11:00到11:30，大家有兴趣可以过来试一下。
今日甜品就系咁多啦，下甜品再见，拜拜。